Jesus Christ, my mom is fucking annoying. She's like yelling to my grandmother. What the fuck? God damn. 还有另外优点就是我们 Black Magic，还有另外一个，还有一个，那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 Black Magic 这间公司非常厉害的，就是它一直在更新它的摄影机，这已经是3、4年前的摄影机了，但它一直持续的在更新啊，有各种新的东西加入，像是有防守阵的那个 gyro data 那个陀螺仪的资讯，你可以加到这台摄影机里面，然后你就可以丢到我们像是 gyro flow 啊，或者是我们的 DaVinci Resolve 做更详细的、更精准的影像稳定的功能，真的是超瞎，真的是超厉害。那我相信没有一间相机公司啊，它可以一直这样子疯狂的更新它的摄影机，像是它又多了像是。那为什么我又买了一台一模一样的 Blackmagic Pocket Cinema 4K？那除了刚刚的那个 Speed Booster 的原因，我其实也有在考虑其他台，像是 Canon 的 R7 啊，就是 APS-C 感光元件的 R7，还有其他的像是富士的。那为什么我又在买同一台 Blackmagic Pocket Cinema 4K？除了 Speed Booster 这个很大的原因之外，那其实我当初也有在考虑说，像是 Canon 的 R7 啊，或者是富士的其他的 APS-C 的。那为什么我又再买了一台 Blackmagic Pocket Cinema 4K，而不是其他台呢？像是我之前也有在看 Canon 的 R7，还有富士的 APS-C 的旗舰机。那真的，他们那两台也都还不错。Canon R7 有点让我失望，原本是要买 R7，但是看一看还是 Blackmagic 最厉害，就是它的价钱跟它给你的东西，真的是没有其他厂商可以比，而且。Blackmagic 真的是太厉害，它从出了这台摄影机，一直更新，一直更新，持续到了今天，它还在更新。所以一大堆的像是之前没有的 gyro，就是它有了陀螺仪资讯，就直接砍入到影片里面。所以你要做什么电子防守阵，你可以丢到 gyro flow 里面，或者是就直接用 DaVinci Resolve，然后去做更细微详细的电子物。影像稳定，这真的是太猛了，就不会有一间厂商就是一直更新，一直更新，就只有 Blackmagic，就只有 Blackmagic 就这样一直更新，一直更新，真的是超下怕的公司，所以还多了一些像是垂直影像的，直视的影像摄影的格式啊，它就直接砍入，所以你如果拍直的，它出来就是直的，不会说哦，你还要去软体里面把它的，那为什么我又再买？那为什么我又再买了一台 Blackmagic Pocket Cinema 4K 呢？那原本的这台用的好，那原本这一台用的好好的，那为什么我又做？那原本这台4年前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那为什么我又再多买了一台呢？有很大的原因就是，原本这一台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那为什么我又再多买了一台 Pocket Cinema 4K 呢？一模一样的摄影机，那。我其实有在看其他的摄影机，像是 Canon 的 R7，或者是富士的 APS-C 的旗舰机。那这两台我觉得都还不错，但是这一台的价格还有它的一些资源，我觉得真是太赞了。就是只有 Blackmagic Pocket。
那我旧的 Pocket Cinema 4K，那旧的，那我怎么旧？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我为什么又要再多买一台 Pocket Cinema 4K 呢？很大的原因就是，这台摄影机真的是可以有很多变化。那我这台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为什么我要再多买一台 Pocket Cinema 4K 呢？主要原因就是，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都用的好好了，就用了4年，它也还是持续的，就是都好好的，没有什么问题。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就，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用了4年多就没有什么问题啊。为什么我干嘛再多买一台一模一样的 Pocket Cinema 4K 呢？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为什么我要再多买一台 Pocket Cinema 4K 呢？有一个原因就是它可大可小。什么叫可大可小呢？就你可以把它组装的非常浮夸，那你可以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但是你也可以让它超级无敌小，让它就是单纯的机身，插一颗电池、记忆卡、镜头，你就可以出去拍摄。你不用在外接，像是像外接的荧幕啊，因为我大部分的拍摄，我99%的拍摄应该都是手动对焦，所以大的荧幕对手动对焦真的很友善。你那种小小的相机后面那种3寸的小荧幕，你到底要怎么自动对焦？手动对焦？那我自己的 Pocket Cinema 4K，那我自己的 Pocket Cinema 4K 用了4年多，那用好好的，为什么我要再买多一台 Pocket Cinema 4K 呢？有一个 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的好好的，用了四，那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了4年多，用的好好的，为什么我要再买一台新的 Pocket Cinema 4K 呢？一模一样的摄影机，那很大的原因就是它可大可小，可以到完全裸体的一个摄影机，你就可以直接拍摄。那我拍摄大部分99%都是手动对焦，所以我就不会需要自动对焦啊。那我如果去买富士或 Canon 的话，那些自动对焦的功能我全部都不用，所以就很浪费。那直接。旧的 Pocket Cinema 4K 用了4年多，都用的好好的，为什么我要干嘛再多买一台一模一样的 4K 摄影机呢？那主要原因就是它可大可小，它可以整个装成一个浮夸的样子，那你该有的你就可以自己扩充，或者是你可以完全的裸体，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配件，你也可以顺利的拍摄，因为它的荧幕真的是非常大。手动对焦，我99%的拍摄应该都手动对焦吧，拍摄活动啊、运动啊、拍摄婚礼，我都在。